好，所有的人开始不要讲话了，眼睛闭，嘴巴闭起来。好，开始上课，开始上课。不是眼睛，嘴巴闭起来，眼睛要闭起来就睡着了。好，注意哈，我昨天有发一个照片，我希望你们可以证明那些题目啊。那题目下礼拜，那个公式下礼拜来考，知道吧？有没有不会证的举手？不会吗？啊，你找谁教你？王浩源。好，像那个 US 等于多少？念给我听。U 什么 ？US 等于多少？看一下。那个讲义上面是写 W， 知道吧？讲义上面写 W， 懂吗？那 W 其实就这个东西啦，它只是把它写成 W 而已啊。就是讲义的话，真的是写 W 这个。W CC 跟 WC 跟 伊塔，对不对？然后 W 伊塔，其实是一样的东西哦。好，那我这边只写一个就好 ，U 等于多少 ？U x 加多少 ？U 伊塔 x， 会背吧 ？U y 等于多少 ？U CY 加 U 伊塔 x， 然后 U x 等于多少 ？U cos x 的平方加2倍的 U C 伊塔 U C 对，写错了。西塔 x 多少？伊塔 x 对不对？加 U 伊塔 x 的平方加1、2、3、4、6，还有2项 U C x 加多少 U 伊塔 x， 可以吗？会不会背啊？你看蛮好背的，把它背起来。好，那 U y 等于多少 ？C y 是什么？平方加2倍的 U C 伊塔 y 加。好，我们今天就从这边开始讲哦，我不再讲一遍了，因为没有时间了。伊塔 y 的平方加 U C y 加 U 伊塔 y， 可以吧？可以吗？可不可以？不可以的，下课再来找我。那好 ，U x y 呢 ？U x y 差别在哪里？是这一项，等于到 U x y 加到 U C 伊塔 x y 加伊塔 y 西塔 x， 对吧 ？x y 跟 y x 嘛，可以吧？其实你看久了，大概就会知道，这个东西为2次，所以这个东西是有2个 j 平方。这个对它对 x 怎么看？你怎么看？教你怎么看啊？这里有没有？它是2个 x， 几个 x？ 几个 x？ 2个 x 嘛。因为这东西什么意思？这是不是伊塔 x， 这是不是cx 伊塔 x？ 这道理是一样的嘛？西塔 y， 伊塔 y， cy 跟 cy 嘛，对不对？然后伊塔 y 跟伊塔 y， 好，然后这边加什么？这边加 u 对吧？伊塔 x 伊塔 y 加 u c x y 加 u 伊塔 x y， 懂了吗？这样可不可以？不用拍啊，这个讲义上面都有，拍看干嘛？你看不到，看 FB 啊 ，FB 上面有了啊。
我上次不是叫你们，我昨天不是 po 一张照片让你们把它建出来了没有？就在里面而已啊。好，注意看哦。好，再问一下，这边上次这个怎么来？有没有问题？这两个怎么来？有没有问题？有没有问题？从这里到这里可以吧？再做一次而已嘛，可以吗？好，做出来了。教同学啊，很多人都不会，不会的举手。这么不诚实，很多人都不会吧？哪边不会？这边会不会？你这个也不会，这个不会就有点麻烦了。好，这些不会的先 hold 住哦。来，假设同学注意听，假设我现在这个东西给你，这样可以吧？假设我公式给你，可以吧？可以吗？好，你现在如果考试的时候第一题不会证，可不可以拿来用？可不可以拿来用？你不要傻傻，第一题不会证就不拿来用，那我不管你哦。你第一题不会还是可以拿来用，知道吧？好，我这个证完之后带到哪里去？我带到哪里？我是不是带到这里来？我是不是带到这里来？这个带到哪里？这个带到这里，对不对？这个带到哪里？这个带在这里。这个带在哪里？这个带在这里。这个呢？这个带这里。这个带哪里？这个带这里，可以吧？把这几个1、2、3、4、5带回哪里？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，带进去可以吗？把它带进去，可以吧？我把它带进去嘛。式子很长，对不对？那个我没有让你做，其实你只要知道那个整个流程就可以了，我没有叫你把它。我会用程式算面给你看，证明这讲是真的，可以吧？这东西算完之后，我把它带进去了吧？然后我最后把它整理一下，得到这个式子。所以你看这两个式子怎么长得很像？一个大 A 变成小 A， 大 B 变成小 B， 大 C 变成小 C， 然后 DEF 变成小 DF， 对不对？差别在哪里？差别在哪里？差别在左边这个是什么？左边是 XY， 左边是 XY， 右边是谁？右边是 C 跟 E 塔。但是这个地方 ABC 有没有这么简单？就没有了哦。好，请你看那个，有人说看不到啊，请你看那个什么，看那个我给你的讲义哦，让我看一下 ，A 等于多少？后面看不到举手一下。好，可以。同学，关键在哪里？关键在我这个东西带完之后，那个我们今天，比如说我今天到了一个新的国家，我第一件事情要做什么事情？是不是要换汇，对不对？这个就是什么？这就是换汇啊，这个东西就是换汇，懂吗？他跟你讲说，这个是台币嘛，这个是美金，有没有？所以你把这两个东西转换嘛，那我们讲义是把它换成把它写成 W， 其实 W 就是这个 U 的意思哦 ，W 就是另外一个国家的货币啊 ，U 是原来的货币啊。然后我这边转完之后呢，我会得到什么？这三个式这样的式后面看得到吗？后面看得到吗？后面可不可以？可以哦。这样式是我们关键，知道吗？我们到后来只 care 这三个式子而已，只 care A、B、C， 这三个很重要，但是我没有让你背，你也不用拍啦，我讲义上面都有，我讲义有没有？我给你第二份讲义都有，对吧？第二份讲义有没有？
对 ，A B C 有没有 ？C 在旁边这里。你们的讲义这边有一个第二个二次微分方程的那个有没有？讲义里面有没有？讲义的下面就这个东西，讲义的下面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在这里有没有 A B C？ 有没有看到 A B C？ 不用拍啊，讲义上面都有。有没有看到？好，注意听，这个怎么来的？这怎么来的？我把它这5个式子知道吧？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带进去有没有？带进去有没有？带进去，其实应该这3个东西就可以，这3个啦，大概这3个式子啊，这3个有没有？带进去，然后把它整理一下，然后这一堆就叫什么？这一堆就叫什么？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就叫 A， 有没有？小 A， 这个叫什么？小 V， 这个叫什么？小 C， 可以吧？就是 A B C 小 C， 这东西叫 A B C。我把它带进去之后呢，把它集合起来，原来我就把它定它叫 A， 这定它叫 B，2B， 这叫定它叫 C。注意哦，这边是2B， 这边也是哦，这边也是2B。我这边故意写双数的哦，因为这样比较好计算。然后最重要的是这个式子，这个式子我没叫你们证明啊，但是我跟你讲这个式子有什么重要性。我们可以证明什么？我们可以证明 b 平方减 ac， 这个我会证明给你看。b 平方减 ac 怎么证？等于什么 ？b 平方减 ac 等于什么？应该是这样写啊，应该这样写。b 平方减 ac 等于多少？b 平方减 ac 的什么？乘上什么？乘上 j 的平方 ，j 等于什么 ？j 等于 cx 跟 cy， 一塔 s 跟一塔 y。这个微积分那个 Jacobian 有没有学过？微积分有没有学过 Jacobian？ 有没有学过？微积分有没有？没有学过。好，没关系。请问 Jacobian 里面有什么符号？是不是 c 跟 x，c 跟一塔？请问今天那个台币跟美金汇率多少？1:30，对不对 ？J 就是什么 ？J 就是它的汇率换算的东西，它就是这2个坐标 x y。什么叫 J？J 就是什么？就是 x y 换成什么 ？c 跟一塔的什么？决定它可不可以换？决定它可不可以换，知道吧？什么意思？今天 J 等于0，怎么样？不能什么？不能换。然后 J 如果不等于0，怎么样？可什么？可换，知道吧？所以你如果要知道Jacobian的意义，就是说，如果2个东西坐标要互换 ，J 一定要怎么样 ？J 一定要不等于0，可不可以？好，我再讲一次。我从左边这里原先的式子，这是什么式子？这个式子就是说，我今天所有的什么？所有的一般的一元二次的边微分方程，一定可以转成什么？转成这个形式，知道这个形式。然后我转完之后呢，我的方程式形式会不会变？这个式子告诉你说，假设你这个地方 b 平方减 ac， 应该是说这里好了。我原先是 b 平方减 ac， 然后我乘上一个正数，所以我原先是大于0。请问这个地方怎样？大于小于0？等于0。大于0。如果我这个地方小于0，请问这边怎样？小于0。它如果这边原先等于0，这边怎样？是不是等于0？意思就是说，我原先是什么形态的微分方程，我转换之后会不会改变形态？会不会？为什么？因为它符号是一样的。原因在哪里？原因在这个式子。为什么 ？J 不等于0，所以这个地方0是什么？这是不是正数？所以它如果是正的，一定是什么？正的。它如果是负的，它就是负的。它如果是0，它就是0。懂不懂？这个式子是在讲这件事情。这个事情其实2件事情重要，一个是什么？一个是这个 A B C， 等一下会用到。A B C， 记住这3个 A B C 一定要抄，在你们讲义的第1页。第2份讲义的下面那里有没有？你不用拍啊，
你们讲义的下面这边都有，我给你们讲义里面有没有印啊？第二份那个有没有？上面写2次微分方程的那个形态嘛，知道吧？那这个式子告诉我们什么？这个式子原本是让你们证明的，怎么证？简不简单 ？J 等于谁？请问 J 等于谁 ？J 等于什么 ？J 等于什么 ？J 是不是等于 cx 伊塔 y 减掉伊塔 y cx 的什么？就这样子，所以它的平方就等于什么？等于这个东西的平方，懂吗？好，这个我会证给你看的，我会用程式证给你看。请问这样子有没有清楚？所以我做这样转换之后呢，我怎么样？我可以得到一个转换后的公式，然后我可以证明说，我的转换前跟转换后，我的方程式形态会不会变？不会。大于零还是大于零？等于零还是等于零？小于零还是小于零？这样观念可以吧？这样观念可以吗？清楚吧？也就是说，你不会因为这个转换，你的形式就跑掉了。我不会从椭圆变成什么？椭圆变成双曲，不会从双曲变成抛物。听懂意思吧？就讲这件事情而已。这样可以吗？还是困难吗？会不会很困难？会，哪边有问题？假设这个章先不要讲啊，这个框框先不要讲，不会这先不要讲。假设这张你都会了，我把它盖进去，得到这个式子，这边有没有问题？这边有没有问题？这关键就是说它的形态转换后不会变，转换后不会变，知道吧？为什么变这个？因为 A、B、C 是有关系的啊。我这边 b 平方减 AC， 我会得到等于这个式子啊。这个式子应该简单嘛？你把它平方减到它，整理一下就得到那个式子而已。这只是一个整理动作而已，它不会很难。再讲一次，你把 b 平方自己回去，你就自己回去算算看，你把它平方减掉 a 乘以 c， 有没有很复杂？有没有很复杂？有哦。我知道你们一定说有，但是我可以证明说它就等于它，我会证明给你看。它是这个式子，这个式子有什么？这个式子有什么重要性？J 平方是不是一定大于零？所以这个东西表示这两个符号怎么样？是不是同号？这两个是不是同号？其实这个公式告诉你什么？我今天 po 上去那个图片，第一题就这个题嘛，它让你证明这件式子。这式怎么证？很简单，平方减到这两个相乘，然后整理一下看有没有等于这个式子，如此而已。它没有很难。J 是什么 ？J 走后边啊，不是 Jordan， 它是 Jacobian。Jacobian 怎么讲 ？Jacobian 就是你们在算微积分的时候，如果你们今天两个坐标互相转换，它会有 Jacobian 嘛？不是它是行列式，但是它是一个，好，我等一下给你讲，我等一下看这个。我们等一下来举个例子，因为你们在讲微积分的时候，真的没有讲Jacobian吗？只有中文。你打 Google 哦。J 不会等于1大于。J 如果等于0的话呢 ？J 如果等于J 没有大于 J 只要不等于0就好。J 不等于0的话，J 平方就怎么样？就一定大于0嘛，这个没问题吧？所以 J 只要不等于0，可是 J 为什么 J 如果等于0会发生什么事情？J 如果等于0就不能转了，这样做就不能换了，听懂意思吗？假设我今天要把这个坐标转换来坐标，如果 J 等于0的话，也就是说其实是这样讲好了。我今天有时候是做一个 mapping， 对不对？我今天这个图形嘛，图形怎样？我要 mapping 到这里，等它 mapping 之后变成这样子，画得多少？两个还是很像。好，假设它 mapping 之后可能变这样子，有没有？它可能变长或者怎么样？它是一个 mapping， 知道吗？这个 mapping 这边它靠什么？它就需要一个 J。它这个 J 就描述这两个转换过程中它们之间的关系啦。它如果 J 等于0的话呢，你就没办法转，就这个意思而已。你们如果微积分没有讲啊，完全没有讲，查到了吗？这查到了没？亚克力。什么都没讲，有没有看到中文？Google 有没有写？
变数转换嘛，对嘛？它如果等于零，它事实上就是变数转换的意思。这个东西如果等于零的话，那怎么样？你就不能转，就是不能转，这两个都不能转，知道吗？我们现在是从我们现在是从 x y， 等一下同学，我们这边是谁？这边是谁 ？x y 走到哪里？走到哪里 ？c 跟什么？异塔，新的坐标嘛。大家注意看哦，实不实用？可以实用，为什么？我今天可不可以从 x y 转成什么 r 什么 r 西塔？什么坐标？圆柱坐标。圆柱坐标啊？为什么 ？x 等于多少 ？r 什么 cos 西塔 y 等于多少 ？r sin 西塔。这个就是谁？这个是 cos， 这是什么？异塔。听懂吗？当你这样转的时候，你是不是这东西会有一个那个东西 ？cs 跟西塔 y， 懂吗？我再讲一次，你是不是从直角坐标转到圆柱坐标？这是不是坐标转换？知道吧？这样转换过程里面，你的 j 会不会等于零？绝对不会，绝对不会。一转换等于零的话，怎么办？就不用转，因为转不过去，因为你转不回来嘛。所以 j 只是告诉你说，你这样转换的时候，你这东西可不可以转过去啊？它不会等于零，懂吗？这样有没有清楚？它的意义其实是这个意思而已啊。它的意义是这个意思而已，可以吧？这样可以吗？好，这样有没有了解？好，那我要讲的就是说，我现在这个擦掉了哈。我现在转到这里来之后呢，我下一步是什么？下一步就是说，我要讲最后一次哦。我们现在讲的就是这两个，请问哪个是转换前？大写还是小写？大写是转换前，对不对？小写是谁？转换后。两个的符号会不会一样？符号，因为 J 会不会等于零？不会等于零的东西，平方一定是什么？一定是正的嘛。正的话就是说，它如果是正的，它是不是一定是正的？因为正乘正是正嘛。它如果是负的呢？负乘正也是什么？负嘛。所以它如果是正的，它就是正的；它如果是负的，它就是负。它如果是零呢？零乘以正数还是什么？还是等于零。所以意思就是什么意思？它的作用就是说，这个事实告诉我们说，你转换前、转换后，它的正负号不会改变。听懂吗？这样有没有懂？这样知道这个符号的意思了吧？公式是在告诉我们它的意义，不是在跟你讲，它背后其实在告诉你一件事情而已，这只是用符号跟你讲比较清楚，了解吧？所以他跟你讲就是说，我今天转换前是椭圆，请问你转换后是什么？椭圆。转换前是双曲，转换后是什么？转换前是抛物，转换后是什么？懂？就这样子而已。讲这么多就讲这件事情，这样听得懂吗？有没有懂？有没有懂啊？可以吗？可不可以啊？可以啊，可以做下面。然后我们接下来讲，那个你们高中的时候跟高中学的是吧？高中的时候学过双曲、椭圆、抛物，请问判别式是多少？是不是有个判别式？这个判别式，判别式是什么 ？b 平方减 4ac 嘛，是吧？还记得吗？好，判别式，讲义有嘛，对不对？讲义有没有？讲义有没有？翻过来第2页，判别式有没有？好 ，b 平方减 ac 大于零是什么？大于零减 ac 等于零减 ac 小于零，这是什么？双什么？请问有没有问题？判别式大于零。